东洋第一季合并税前净利4.82亿元，较去年同期成长21%， EPS 7.8。东洋认为，由于欧美景气回稳，今年的 OEM 还有 AM 的业绩将会大幅成长，再加上中国大陆转投资事业的益助，今年获利水准会超越去年。